主厨好时刻，认真的男人最帅，以空男影整郭某，你帅吗？阿苹果，嗯，你不要跟我说话，帅，帅哈，嗯，我是有安慰到，哎，哎，蜜浆料，哎呀，蜜浆啊，哎，简单来做了，味噌包菇烧，味噌包菇烧。哎，就米烧煮杏鲍菇嘛。可以啊，可以啊，你啊很简单啊。好简单，好，来来来。你讲那个生到你爱，好杏鲍菇，好，等下先来。你去试跟你妈妈煮先。哦，嘿，剥盖啊，剥盖。杏鲍菇吼，开始，然后先来切个，好。因为切到像。好，切切切。一袋一袋。哦。你都要做再脆啊？是到你啊做干贝？嗯。哎呦，你讲，你讲讲嘛，杏鲍菇当门里面嘛，系啊，那是跳跳。但里面含青菜的哦。系啊，那是跳跳那个，都是小狗发发的。哦。你看，要切一点点，那不要紧。好，那个切切的。切泡泡可以磨口感。系，对冇？应该要紧做哈。嗯。好，做了又变了。味噌啊，米椒，还有别个辣条腐鱼啊，哎，还有那去煮哈，嗯，煮煮啊，记得伊地的啊，是像个伊吼，你都要是大概是咧条腐鱼啊，嗯，放泡椒盐哦，哎，那个米椒的梅头啊，哈，条腐鱼的梅头煮落底杯，好，咱准备好了，来啊，葱头，对，葱头。哦，里面材料嘛就少嘞哈，系啊，菇诶，条腐鱼啊，蒜泥哦，蒜泥，对，米浆甜柴鱼，葱头，嘿，伊个做了诶米浆诶菜啊，伊菜料好当简单，除了着葱头啊，好，也着柴鱼片啊，好，还有东西。对啊哈，无去浪浪去这边吧，嗯，啊，葱头啊，先不用嘛，无不用伊哇。我表掉酒哦，哎，你别落台嘞。等下个葱头啊、米浆，那个条腐鱼啊，全部下伊先炒过。嗯。炒过本伊有梅土哦。嗯。沾冰水下伊。哦。再烧下哦。哎。伊个葱头啊，炒过本伊炒一下。小米捞出来。炒一下，点落蒜头，以前个迄个杏鲍菇啊，迄个放去煎。哦。一边炒蒜头，哦，你看煎遐个杏鲍菇。哦，啊煎哦，咁你搭配就先不用甜了。嘿。我前天哦，前天长长，然后金黄色。哎，还不如煎煎不给又又散。怎样煎呢？不像干贝嘛。胖椒，就是三三天也无见，可能根本就干贝。难怪人工人从头不行。好了，杏鲍菇开始算有色了。嗯，对，要煎一类啊，是像干贝咁咯。啊，对，哎，好。好，它有色了啊，等下先来变点米浆，好，先捞点米浆。米浆要炒炒的量好。嘿，准备炒了。还有在。哎，又辣的咧，条腐鱼，啊，真好，中下中下鱼，两种下面的哦，嘿，嗯，哎，先炒过，捞个米浆的梅土，炒出来，这种应该用捞东西啊，嗯，
跳又要升下，然后水升下，摸摸球咯。哎呀，人家讲的，哦，落开了，人家没摸落开了，人家没装没摸落开，炒开了。你看，像炒炒的是落开了嘞。哦。你看，哎呀，炒炒的落开了嘞。加平点水，好。就太火了，太火还变得跳油。因为伊变米浆变跳油，一定来变糖，哎，要有糖啊。有一项，那个蒜泥，那个蒜泥咪姜下伊。好。要水姜下伊放去煮。嗯。我煮汤煮到走啊。小哥那个。煮不起要尿尿，从遐做遐浆或者米浆啊，以后一斤煮会斤尿。先来取下骨头。要停一次讲啊，眼红水啊。好，一定要先落去，我先去切一下。好。我切木瓜嘛。切木瓜，切木瓜以前啊。用这个彩鱼片，用一个地板调补一下。哦，你看，说穿了，也就是味噌彩鱼汤嘛。对啊，厉害厉害！一支香我停偷靓搞，搞到米浆地板，差不多停偷灰搞了以后。嘿，结果你看，没想到啊。结果你又想到柚子胡椒啊。结果加上柚子胡椒了啊。香港餐厅都在做出来啊，所以想讲，哎，强来做出的东西，冇强来味道，加强下，其实就要加分。哦，先跳过呀。哦，我听佢讲，诶，米浆啊，紧煮佢咪紧到紧了。要出出这个好水做员工餐了，昨天啦，你看全部电工日游啊，系啊，看个员工看到哇，跳加汗火已经做干杯，其实杏鲍菇啊，好，看下通常都有咧米浆啊，见到见料咧，然后昨天咧。是会崩盘啊！爱滴个吼酱是全部煮到糟糟样子，嘿，我这个搅翻。青年豆浆，干杯！应该要切过，小哥切条，青年豆浆干杯。那就抬再干杯。哦。袋子。好，要尽力哈。听他们讲，舞动的柴鱼。
片哈，哎，因为就疼痛了。啊，有哈，等一下，味噌包菇烧，味噌包菇烧，杏鲍菇切一点点，葱头切幼幼的，葱头切萝卜炒皮香，长藤杏鲍菇剪刀擦擦，表米浆，辣椒粉二，蒜头，调油。汤，再加水，咸锅盖吸到热面，之后腌掉菜鱼片，褐色的味噌包菇烧就在桌上做喽。